羊菇佢有营养价值，有人讲系植物肉个。羊菇产业也是系台湾农业嘅骄傲。民国42年，农厕所对国外传入羊菇开始来种，佢当时农村为提生业顿改系的来种羊菇。透过政府同农会嘅推广，民国50到60年，讲紧进口价下，羊菇罐头外销一年都赚得到1亿美金嘅外费哦。一直到民国70年，读到中国搭东南亚嘅竞争，又搭人工人来应贵嘅，台湾嘅羊菇产业都日渐年没落嘅，产量呢对青岛价下一年有95900公吨，也5年来长存到3200到4600公吨呢。不过有羊菇农还是唔肯变黑，想要结合科技，帮羊菇产业高有发展。东下石头嘅日头，见地发开荒，可以来贴片小暖。东东农民为啲有见天空，种讲嘅有关嘅被开发，含有保湿口亚豆。有时节种羊菇嘅农民，同会开始无限种羊菇。也高管也开始灌来，开始高水高闭塞。老武管写水写笔色，用菇农为老亚豆干拿来做对皮。无高水唔会发啦，唔会几好啊，错唔会错唔会发唔会样啦。也喷水喷笔色，几容易过路变啊都会啊。陈世金喺推动外埔嘅羊菇农，采替同其共用，行起种羊菇嘅农民，抢存到6户人家，无冲头摆按当年来种嘅。台湾啲民国50、60年家下，外销羊菇罐头，一年就有600万箱，係世界第一。古熟食有羊菇王國嘅好名聲，外埔做地講，每家每戶都有種羊菇。以前就是即種正常用，就是阮後邊嘅手種較尖啊。因就是做囡仔時，所以阮就家去鬥相共。鬥相共，阮後爸伊老啊，伊無法咧，我才接伊後壁來做。做較尖啊，抑佫咧做。以前我們這個每戶都有種。民國70年過後，台電中國同東南亞羊菇嘅產業發展起來，台灣嘅家私表現唔一樣。香港人講本錢很粗，要認真檢視農業管理機制，含係以求切，是知道外銷罐頭嘅量年是年少。因為民國大概60年的時候，那時候那個歷史是都有外銷到日本。日本這個部分的話，後續就因為我們那時候的農藥。水稻的那個農藥的管理不是很好，所以一些重金屬，所以日本那時候才整個把它停掉，所以整個產業就往下。台中外埔搶存到6戶羊菇農，家頭都種嘅有50年咧，就算肯定羊菇產業年4年沒落，行起唔上，不用睇也怎樣嘅。想講啊，冇讀書啊，細年嚟做官嘅啊。不卡都做官的，都來啊，都想種用的啊。想講嘅菇嘅有色啦，講無農藥啊，無失傳啦。唔希望傳統產業冇停，只是天地阿爸好點來嘅電研究發現，羊菇行起有以後嘅政策，古數幾天為減數來做。也是因為父親年紀比較大了啊，對啊，他也不想放棄這個事業呀，所以叫我回來幫忙他，對啊，這個羊菇說實在還有那個產值在，不會說沒有什麼工錢，什麼都沒有，就是要叫起工來啦，不急不得啦，這種東西急不得。那麼年紀大了，到最後如果沒有他回來幫我的話，我這個事業放掉了。年紀大了，沒有力氣了，就靠這個啊。頭擺台灣種羊菇嘅蔬菜，單單就地苗栗、台中、彰化、南投、雲林同台南。
但是都会用杆来做，下後將用塑料搭簡單嘅菇料，認真種用菇會受到天時嘅影響，農辦搶混田來種，天氣氣候變化安態對農民嘅挑戰未見來見態。氣候變遷是很大的一個因素，就是有時候氣候太熱的話，它那個就是說病蟲害就比較好像多一點，然後它要管理上就比較不好管理。大概氣溫低20度 C 以下，它才有辦法去栽培這個菇。傳統式的一個菇呢，菇寮呢，它實際上有很大的一個缺點，就是因為家家戶戶如果都是這個時間來種，那它出來的產量會突然暴增。那這樣子對農民來講，反而是一種怎麼講？菇種出來，但是它的產量那價格不一定是好的。傳統菇寮一年均可種1병，故做青島農民主要嘅業務行喺4天耕種，種用菇算係副業。為到營業環境增加產量同維持品質，下後又發展出種地人工同機器來控制嘅反控菇寮。一條人工撈一粒一粒對反控式摘下來又將要睇嘅用菇，上先撈頭紅嘅奶淺剔，撈用菇腳上剔高薄，再個變到合味度紅包裝。經驗反控菇廠用22年嘅總研派，是嘅幾千萬元打造反控設施。雖然頭下馬做到動件事，不過看準一年頭天都生產得出用菇安好嘅條件。佢行起攞定牙機捱下來。我種到20年啊嘛，阮頭迄10年其實攏無賺錢，逐年都了錢啊，係啊，逐年都了錢啊，迄是到尾啊，這幾年才開始有咧賺錢啊。因為我感覺這獲利的空間較大，因為你可能規年燙天，等於講是會使把這個行業當成一個職業啦。啊，你一年啊種一遍，無法度賺到什麼錢啊？環控式的。應運而生，就是說它全年度都可以生產的。那目前來講，以台灣的洋菇來講，這兩個大概是5比5，也就是說環控式的產量跟傳統式的大概在一半一半。農試所嘅研究員無限定做菇類研究，對一支刺管一隻隻皮用貼味度紅清楚看得到，全是很用嚟生長。美國42年農試所對國外專業用菇品種類皮育，有少皮育出台農1號、2號、3號也有品種，有一部嘅未皮育出就得對抗暗溫天氣候嘅新型用菇。我們最近也褐色的一個蘑菇，像波特菇，我們也開發出來了。那因為整個氣候是在改變，所以基本上，我們會就是針對說，比方說有一些可以溫度比較偏中溫性的菇啦，就是它耐溫度稍微高一點的，我們也有在這方面的一個選育。對，所以在這方面來講，我們也開發出一些，像我們剛剛講的適合全環控的全年度生產的一個菇種，那產量比較高。為到為了用菇產業建造定下去，農試所東山麥研發新嘅品種，還因為增加到嘅用菇較唔耐病，會對國外進口無咁簡單，故所喺國內還可以動用市場嘅競爭力。你一個新投入者，你經營的是一個，比方說你是買太空包來栽培菇類來講，它進入的門檻太低了。我今天只要有一個庫房，我只要有一個空間，我就可以進包來栽培菇類了。那這樣子的狀況下，它相對的風險性係數非常的高。那對於怎麼講？洋菇它的技術門檻，我們剛剛講過了，就是它除了要栽培技術之外，它還要會做堆肥。那所以在這一塊來講，相對來講，它穩定度會比較高。為到為用菇有較好嘅品質，農民總經派天無暗夜去到荷蘭參觀，對做堆皮、栽培管理到買賣機制，經驗為荷蘭方式當得推廣來好。
因为透过因类似像拍卖安尼吼，因透过某一个单位有啊，伊有一个啊，比方你什么等级的羊菇，你是什么样的价位，哦，那它有一个就是好像一个固定的范本给你参考啦，给你参考，然后你什么样的品质，你就什么样的价格啊。对，按我们这边的你的品质是外面人家在讲的啦，是盘商在讲的啦。那荷兰的模式基本上他们就是有一个大型的堆肥公司，堆肥公司它在把堆肥因为用全机械化自动化的方式去生产我们的堆肥。那这个堆肥呢，类似我们做一个中央厨房一样，它把堆肥做完之后，然后再加上菌种公司，它把它菌种下去，然后呢，让它走完菌，就是菌丝长满之后，再送给农户去所谓的生产管理。我哋淋了久嘅水啊，一片树都拢用啲触控嘅吼，反正咱来多带走啊湿，淋几多水吼，安尼较有啲准则啊。阿妈们用菇了都好，万里嘅用菇农种起量辛辛苦苦，贴上一层又一层，种用菇嘅加爱好，动用心美同写拍有绿颜嘅用菇血水。头摆苗栗万里，每渐渐嘅有切上嘅农民种用菇，也下长春岛石高夫。总起量对头摆米家米屋种用菇嘅情形都含几多懂清楚。因为当时嘅大概嘅经济也无好，经济也无好，哦，所以都连个种用菇送一种以后嘅产业啦，种无嘅。无事情嘛有限，都靠用菇，过来补，过来补咱的事业，所以讲种用菇，嘛初手到了就本来了小商人，本要本家特殊，又要本家太阳个又要本家本家的质疑，个又要托本用，对咱的家庭经济虽然帮忙非常的大。讲起家系用菇育态嘅总质量，下后中有几套，每唔上标题，总系有55年嘅用菇。为咗为了用菇产业上修下去，采替离山所环境教育单位用离山创意嘅观念，同总质量向下判嘅体验入，为涵盖当年论认识台湾嘅用菇产业同历史。为后生好多了都已经都按多些嘅话咧吼，因爱从因的经验来传承分下一代，本家去了解讲，你咧用菇是用的种法。5、60年代，它会那么的一个盛行，就是苑里当地，苑里是苗栗的谷仓，很多人都种稻子，那割下来的一个稻草，农夫就是在利用，当成羊菇的一个温床。好，所以整个资源不会去做一个浪费。好，然后羊菇的温床下来之后呢，这些又成为一个很好的有机质，又可以回馈到我的稻田里面去。所以我们就把它跟收割的一个活动去做一个结合。无论是农民、非营利组织，也是政府，东山忙对各方面为了也强为发展下去嘅用菇产业，再个做出成绩。喺讲传统产业，老新嘅科技结合向下，有地学爱保留的自然资源，和老嘅拿来嘅利用唔会大大松松。无听错，用菇产业会有成功，未会为台湾写下新嘅历史。